我觉得一般的看你是医生肯定问你咳嗽多长时间了，起因是什么啊？根据你的起因，根据你的咳嗽时间长短，然后医生也会给你做一个体格检查，比如说用听诊器要听一听，压舌板看一看。医生在这方面有个初步判断以后，他才初步考虑你是个什么问题，会建议你做什么检查，也不会因为你咳嗽就把所有的一大堆的检查都开给你，他可能也是分批分次的。比如说最开始我估计如果他考虑你是个感染性咳嗽的话，他一定是先让你查个血常规，然后再让你照个胸片儿。如果你又是吸烟又是咳嗽很长时间了，然后又没有明显的一个感染的这么一个病史，那他可能怀疑你肺上是不是有东西什么，他可能直接就给你开 CT 了。然后你还有咳嗽还有喘，吸烟时间很长了，年头也很多了，那他可能他还要给你做肺 CT， 还要给你做肺功能，其他的检查更多一点。这个主要是可能还不需要你自己考虑你去做什么检查，应该是